是来深造的。来这边开，这边被岩石挡到了。不会啊。哇，你看就看到。哇，海盗船。好斜哦。那么刺激。平安到台湾。哇塞，好可怕哦！哇，整台船飞起来哎！这艘比较小台，刚刚第二艘比较大。嗯。哎，第四艘有开耶！有开耶！哪有都一样啊？这边浪比较大。都一样大。只是绿色这边比较大，蓝色那边就比较还好。我看了都快晕船了。